号称为万龙之祖的祖龙，真身却是个皇帝。说昔日盘古开天，应地水火风四大先天元素，四元素相互融合，就孕育出了三头神兽之祖。史麒麟为百兽之祖，统御大地；祖龙为灵虫之祖，掌管江海；元凤为百禽之祖，执掌天空。起初的时候，祖龙依仗着强横的肉身，坐稳了洪荒之主的位置。但是龙的遗传能力比起麟凤差太多，生出来的后代全是些似龙非龙的怪物，战斗力更是一代不如一代。加上麒麟凤凰两族联合，三大种族终于在两方势力对等的时期，迎来了一场旷世大战，使得洪荒三祖全部殒命，洪荒神兽十不存一。这也就是洪荒流网文中著名的龙汉出劫。而其实在古代，祖龙这个名号并不属于哪条龙，说秦王一统华夏之后，认为自己德兼三皇，功盖五帝，所以他各取一字自称皇帝。皇帝又为真龙天子，所以史记中就尊称始皇帝为祖龙。快手，看见每一种生活。